要一次给我治咳嗽，这感觉也不太够啊。你要淹死我呀？别墅里面唱写了吗？一次一勺。你拿大马勺盛啊？大马勺不是也是勺啊？求求你了，你换个勺行不？是，行，谁让你病号？哎，你干啥呀？水池里面饮龙。后脑勺不是勺吗？后脑勺又不是勺吗？你别过来，你别过来！我送阿硕茶具。我昨天就用这马勺子喝的，你思想关键怎么这么封建呢？你们是喝昏迷了吧？那我是睡着了，睡老香了。他研磨下笔，直接给我这玩意不能吐吧？不好说，昨天那两个喝完了，今天这个跟前两个还不一样牌子。不能有毒吧？这个？你咋那么不信我呢？哎，大展宏图。